怎么可能？我的位置是在那个一块九做护盾那一块，好吧？その推理はピンボケだよ。是船员都投船。それは違うぞ。選ばせない。船员万岁！我是影子。全神乱斗变色龙，潜伏者在我们中，预言家咋这么多？队友是个搬运工，三个预言家。报告按钮亮了，队友出手了，火正忙着呢。刀。自动报告了。不好，我到诱捕者身上了，我要领诱捕者身份吧。领了难免会被怀疑，不领也被怀疑，左右为难，怎么办呢？我是在那个右下角啊做下载上传那个任务的时候发现了紫色的尸体，但是我没有看到是谁刀的，白色是诱捕者啊。我预言家啊。无论如何，我就跟着你好吧。如果你是那个，你也刀不了我，我就潜伏者。你是诱捕者，反正这把谁报告了我的鸡腿，谁就有问题。我是幸存者，我也没啥线索，不过我是能体检的。我一个预言家，我也是预言家呀、啊。三个预言家，哎，不对，啊，四个预言家呀。反正我是个真的，我有拖拉机。那是不是四个预言家里面肯定得开一个？那中皇里面得出，因为我早就报我诱捕者了。我是幸存者，杰哥。先跳黄吧，只有黄色我们要标记他的身份，黄色也没有说话。然后红色是最后一个报的，我觉得红色也有嫌疑。没人来修嘛？来，我修上边，你修下边。下去吧你！隐身开溜，谁能发现？报告也没用的。それは違うぞ。为什么投我呀？我是冤家呀。それは違うよ。怎么可能？我的位置是在那个右下角做护盾这一块，好吧？その矛盾。それは違うよ。その推理はピンボケだよ。你这狡辩，你是内鬼的概率有99.9999%，是船员都投船。それは違うぞ。選ばせない。それは違うよ。金色、蓝色、粉色，给我低调一点，看不出来碰票了吗？啊，棕色，我们这把集体票蓝，好吧？投蓝吧，我发现你们内鬼的优势挺大的，现在六个人把我幸存者给删掉，五个人再刀一个就赢了。哎呀，没办法，毕竟幸存者要帮内鬼呀，成员多了呀，不行吧，我跟你们一起跳蓝吧。選ばせない。Yeah.